近来是向谁告白？我的初恋，也是我的上司。我们分手四年。为什么分手？我们俩是在大学的时候在一起，刚刚毕业，什么都没有，没房没车没存款。很多同事都是男朋友开车来接，然后每次回家都是他骑着自行车带我回去。当时就觉得心里面，就是不想坐在自行车上呗。反正当时心里面酸酸的，觉得我父母对他不是特别满意，所以就想让我们分手。在父母和男朋友面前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去选择，但是我还是跟他分手了。是你亲自跟他说的分手吗？是，分手之后他给我发过许多信息，他说可不可以给我几年时间，我可以给你想要的一切，我可以让你的父母都满意。可是我还是放弃了。在前不久，我们公司调来了一位新的部门经理，我真的没想到居然就是他。我觉得这就是缘分。你说他现在什么都有了，他有了什么？有房吗？有。有车吗？啊，有。他要是今天还什么都没有，你会来向他告白吗？我不知道该怎么回答这个问题。我想问一下，和他分开的这四年的日日夜夜当中，可曾对他有过思念？思念是肯定有的。那你这四年有没有谈恋爱啊？有，只是相亲对象而已，但是没有谈恋爱的。没有一个好的吗？最后的这个条件很好。那怎么没在一起呢？本来之前我们是订婚的啊，因为前两个月在公司见到小雷之后，我可以放下一些东西，然后重新和他在一起，所以我也是为了上这个节目把婚给退了。你把婚给退了？对。你们订了婚吗？订婚了。你觉得你今天胜算有多大？如果是按照他在公司和生活中对我的那种好感的话，我觉得我是可以成功的。他对我很好，我记得有一次他送我回家，送我回家之后一直等到我到楼上把灯打开之后他才走，然后给我发了一条信息说，每天工作不要那么辛苦，我真的很心疼你。我觉得当时的那种感觉又回来了，我觉得他还是喜欢我。到开启告白之门的按键旁边。什么意思？今天我来其实就是想和依宁把话说清楚，因为……那你说清楚干嘛要带人来？因为他之前给我打过一些电话，然后发过一些信息，然后我未婚妻都知道，所以我来这儿就是想把话和他说清楚，然后也让我未婚妻放心。我想问一下你知道他今天是来告白吗？知道。你去他们公司是你选择的还是公司工作安排？这是公司上面的一个内部调动，然后遇到依宁我也觉得挺意外的啊。但是问题是你还关心他呀。他说我觉得只是上下级的一种关心。那不上下级关心干嘛要送人家到家呢？我问一下小雷的现任女友，你的男朋友应该是准丈夫，跟自己的下属发短信说心疼你，你觉得这个有没有欠妥？可能我觉得他们在一起那么多年了，可能也有一点，就是你认为不妥，但可以理解是吧？对，是，是的。你就不怕旧情复燃？我害怕。那你想怎么办？我今天来也是想看看小雷对他的态度跟对我的态度。就今天你男朋友把你带到这儿来的这种举动，这种向他来说明，
情已经过去了，就我希望你能就是忘记过去。我觉得没有什么想说的了。啊，那你接下来想怎么安排？你拥有了现在的生活。对，其实很多东西是阴差阳错，别人对于我们的一些不理解，或者是因为一些蔑视，导致到我们在生活当中成为一个勇敢的人。有的时候这样想想的话，却当初的选择未必是一种错误。那既然不表白的话，一宁，祝你一路走好，好吗？但是千万切记啊，现在放不下是正常的，但最终还是得放下，因为你条件很好，你还会有很多属于你的幸福。谢谢。而且还要叮嘱你一点，不要记恨父母。不会不会，父母不管他的抉择是多么的错误，一心为了你好。你们俩，我也祝你们俩早日成婚啊。好，谢谢啊。